他们是一对双胞胎兄弟，在这个地方一起结束掉他们的生命。其实刚刚有一个灵体有在附近，狗叫得越来越凄惨了。他们好像越来越近了。什么声音？你有听到吗？那边。我们两个去。好，现在我跟球球两个人来这棵树这边，看这边有什么状况。你测轨机有开吗？有。好。它是在这边上吊的吗？不是，是在旁边那个刚那个篮球架那里。没关系，那我们再往旁边走。一直有叫声欸，很大声。对，很像是那种哀嚎声。对啊。好，没关系，继续往旁边走。什么声音？等一下，刚刚草堆里面有声音。对，我有听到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往有声音的地方那边走。往旁边这边走。其实这边听到这个声音，其实会有点发毛。等一下，测轨机在动啊。什么声音？所以很多事情有。我的右半手这边都是麻的。那我们先回去问一下哈，询问一下鬼哥，看这是什么状况。Leon， 怎么了？鬼哥嘞，刚球球说他在那棵树那边右半部的手有点麻麻的，我是整个背发凉。我刚是真的有起鸡皮疙瘩哎，瞬间就。他说他整个右半边有麻麻的感觉。我刚在那边的时候有。然后测轨机刚刚是有剧烈反应。嗯，在这里就没有，那个榕树感觉比较磁场比较怪。现在这边没有，要过去看一下吗？我现在开夜视带各位过来看，既然要跟他们过来，就是不开手电筒。左手边这个，左手边吗？嗯，你可以走进去一点。走进去一点，好。刚才你们是在这棵树的旁边吗？对。也很奇怪哦，它这棵树完全长不出叶子。你看它的树根，它的整体是非常的壮的哦，可是它上面的那个树枝完全长不出叶子，你看，全部都是枯的。没有风，为什么树枝会动？就只有这个树枝会动啊！我没有动啊，我没有去碰哦，我完全没有碰。我把整个拍进来给你们看，这个它是在动的啊，我现在。完全旁边都没有站人哦，可是他这个自己一直在晃。King， 啊？你刚才是拍我的手？没有啊，我刚头怎么觉得怪怪的？好，现在我们三个人有一个想法，就是。刚才鬼哥想说，既然这一个女生的成员，她本身的体质比较敏感，然后刚才你又跟她在这棵树这边有发生了一些小状况，所以让她自己一个人独自在这个地方感应看看，因为既然她有敏感体质，说不定她自己一个人在这边可以碰到一些什么东西。鬼哥意思是这样子吗？那大概要让她在这里多久？5分钟。5分钟就够了吗？好，那待会我去跟他讲，然后我们就去旁边那边等他。好。球球，
等一下你就在这边感应，在这一棵树这边。啊，你如果有发生什么状况，你再叫我们。好。啊，你如果有感觉到什么的话，等一下再跟我们说。嗯。好，那就先让你在这里哦。有一颗石头，不是，好像是石头吧，然后从树上掉下来。意思是说树上有长石头吗？还蛮大的。重点是他跑过来的时候就注意到一直在闪，还蛮感觉好像是有东西被丢得很大力，然后从树上丢下来那种感觉。那是什么状况？该不会是在警报？他好像是故意想要让我感觉到他的。身体现在有什么感觉吗？我觉得会不会是树枝掉下来，就是东西只是上面的枯树枝掉下来而已。但是刚刚那个声音太大声了，感觉不像东西掉下来，是好像是砸东西。所以你刚刚为什么会突然跑过来？因为他就砸下来，然后我就哎呀，从脚底麻到头顶。现在还会麻吗？现在不会，跑来这里不会，那边会。鬼哥，现在如果还在麻，是不是有压迫到坐骨神经？如果他现在还在麻，有压迫到，要看中医。对。啊，基本上刚才已经有让女团员她独自在这一个地方感应了，然后我现在只是带大家再来看看这一个曾经发生过上吊的。这边闪得很剧烈，这边闪得很剧烈。曾经发生过上吊的这一个篮球支架，我现在站在旁边，其实感觉有点毛毛的，心理因素。因为在我身旁这个就是曾经发生过命案的东西，基本上任谁站在这个地方，应该多少都会产生一些恐惧。好，说吧。因为刚刚我心里面 OS 一直说：“快来打我，快来打我。”你心里一直说快来打我，快来打我。你心里说快来打我，快来打我。难怪一个东西丢下来，难怪你会发毛，因为你这样的要求，他真的做到。鬼哥呢？还有念出来。还有念出来，难怪会有那个东西。所以你是要怪你自己白目啊？所以有一个比我白目的。很好啊。没有，就是。很好奇吗？听说你很好奇。好奇，好奇宝宝。嗯，鬼哥你怎么了？没事。嗯，走吧。刚刚那边有狗在吹高嘞，在这个湖这里啊，我们回程的这个湖这边。对啊。不是听说吹那个声音，就是代表他们有看到，对他们会怕，有没有？哦，一群的在叫，啊？看一下，哎，真的哎，差两分钟十一点，这跟十一点有什么关系？最阴的时候子时吗？准点报时啊。哦。欸，那 King， 你脚步加快好不好？好。我什么？哦，旁边一直在这样叫呢。跑最快。